今天来个红烧牛骨髓。看着特别有食欲，嘎香，来一盆原有的牛骨髓，这是纯原切的骨髓啊、哦，看到吗？哎呦，上次我拿骨髓没等抠，自己就掉出来，老铁说：“哎呀，你全是鸡蛋糕灌的，这种就是糊大劲儿了，掉下来了啊。哦”你可以问问他们懂的，你自己看。鸡蛋糕它不可能会拉丝儿。你看那家伙，就这点孙子辈的，这不是最过瘾的了，一口上头系列。牛骨髓，好吗？辣不？辣。辣别吃了。我觉得。今天又手笨了。这块是骨刺啊，不是鱼刺。
太烫了。烫我舌头了，刚那一下。牛骨髓，看，大的，香辣大肠年前这是最后一波活动了，爱吃这一口的兄弟姐妹们现在可以囤货了，过两天快递就停运了，开整，我来点，太香了，好长时间没吃了，很脆。你回到家姐妹们啊，还可以给它炸，搅成这样，蘸点底料吃，家人一起分享。哎，老公，不行，你别拿，你别拿，不臭不腥啊，空气如油，老香了，野山神器，直接搅成一块一块的这样，我们在家就这么吃。我来，够意思吗？来这块行吗？不行，来这块，我找你爱吃脆的。扣。没吃过姐妹，你们拍一包去尝尝啊。大闸蟹，大闸蟹馋。不好吃的品，秦城从来不带，宁可休息，也不会推给你们的，放心吧。这是解馋神器，嘎嘎嘎嘎香了。